妞妞画得真好。嗯，小朋友都笑话我了，说小马、小狮子没有翅膀。他们说的不对，不但动物可能飞，曾经连人都能飞。 不然咱们背上怎么会长蝴蝶骨呢？<笑>妈妈，我飞起来啦！<笑>妈妈，我飞起来啦！<笑>慢点，慢点，别摔着。妈妈，我长大以后每天都陪你玩。 妈妈，快看，快看，我是全班第一。你又瞎操心，我扶你回去。妈妈，5、4、3、2、1，发射！ 这个，哎，小狮子，小。